乐乐和达达正在吃竹子，欣欣正在睡觉。乐乐可爱的小背影，这只应该是达哥吧？妈，你看那个背后好可爱哦！乐乐吃饱了，过去躺在门口也睡了。只有达达还在吃竹子。睡觉吧。不睡觉容易饿。达达过来和乐乐贴贴。乐乐醒了一下，又睡着了。最终，达达和乐乐贴贴着一起睡着了。此时，欣欣也还在酣睡。欣欣醒了，开吃了。达达、欣欣在大门口排排坐吃竹子。此时，乐乐已经回室内去享受空调了。欣欣继续吃播，达达出门遛弯。达达来找欣欣玩，欣欣却走开了。欣欣打包上木架吃。达达一个熊觉得有点小无聊。所以决定还是去找欣欣玩。达达来找欣欣玩。兄妹俩就这么玩着。玩了一会，达达饿了开吃。欣欣下了木架。欣欣抬头看了看树梢。欣欣决定打包竹子上树。
打包上树可是欣欣的拿手绝活。欣欣登顶，好惬意呀。请点赞、订阅、转发哦。